目前还是住在哪里？你目前还是住在饭店吗？那有没有想要在台湾置身的规划？我目前住在饭店，我一个人，我觉得是非常的很棒。因为你看，如果我的电视有点不好，那么我马上打电话，工程部就会来修理。而且我旁边有很漂亮的花，如果各位有空，我要请你们到我的房间去看看。每天，君悦酒店它的花房都会送我差不多有9瓶到10瓶的花，因为我房间很大，所以我最近花的花卉都是从，我不一定要到我以前我的花园，就在房间我也可以画。你在国外的房产目前是在哪几家，还有房地产？应该没有什么房地产。换成现金？我也没有，没有。是都换成现金的吗？我也没有时间换现金。